好，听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。今天是2020年6月13号，星期六，农历是4月22。好，下面开始解答听众朋友问题。喂，你好。喂，师傅。哎，请讲，请讲。师傅，请安。嗯，请讲。师傅，那个，请您帮我看一下我的儿子。我之前有在2020年6月18号打通电话，然后能不能帮我再看一下？几几年属什么的？讲吧。2013年属龙的男孩子。哦，2013年属龙的，看什么？讲吧。嗯，他那个自闭症，然后就是啊，看到了，到现在他的脸我都看到了。对孩子，然后到现在他小病还不能自理，然后可能是我的修行方式有问题。嗯。哦，你小时候，你他小的时候啊，他开始犯病的时候啊，你去帮他找过像这种巫婆这种的？嗯，对，是的。我一直都想问您这个问题，因为上一次打电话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讲啊？为什么不讲啊？要我看出来的。嗯，对不起，师傅，错了。你错了吗？你就耽误孩子了，听不懂啊？我知道，我可能就是因为这个问题，我一直就是这个问题呀、啊。人家在他身上，菩萨怎么管呢？师傅，那我现在该怎么办？你怎么办？你当时帮他找了呀，找了人了，跟他身上画符了呀。是的，我跟您说这件事情是我最后悔的事情，因为当时我特别后悔，所以我也跟菩萨讲了，我就一门精进，谁也再怎么那个，我也不会去找这样的一种神。还以为你师父不知道的，你不知道你师父多厉害呀、啊？你是弟子吗？对，我知道。你不是弟子，还不是弟子是吧？嗯。不是，不是，是的，对不起，师傅没修好，我没修好。你自己都不好哎，你现在自己身上的气场都不好的呀。嗯，上次有解过梦，说我上有那个孩子和那个灵性。嗯。我最近小房子也是真的念得很，就是很吃力的。你不行哎，你不行哎，你这个不没有很精进努力啊，听得懂吗？你没有精进努力呀、啊。明白了吗？嗯，对不起，我自己的脾气也不是很好，然后经常喜欢发脾气，脾气倔得不得了，觉得自己还了不起呢。哎，是的，是的，对不起。你去看好了，发脾气的人有什么好结果了？是的，是发脾气的人们，最后嘛就吃苦头。你现在他身上有两个灵性啊，一个是他的原来欠的，还有一个就是你帮他找的。哎呦，我这真的是非常难搞，因为我也是听了很多的录音，包括就是看图的节目，然后像这样的就非常麻烦。不像本身孩子如果说不找通灵人或者怎么样，可能就是会很容易很快就好了。对，你找到通灵人之后，你要知道有些通灵人你请了他之后，人家说请神容易送神难呀，不懂啊。哎，当时还让我们家去画那个什么的，我都让我婆婆不可以这样做。我当时就很坚定的，因为我既然就是心疼嘛，我不可能就再听别人的。画符是不啦？画符啊。对，是的。哎。然后还吃给孩子吃了。吃了。哎呦，那会好起来的，神经哦。哎。所以说这件事情，我这个事情你而且不跟师父讲，讲了你也做不到，你自己是半推半就了，为什么办？对不起，师父。是，你叫你婆婆继续弄呀。怎么不讲道理？我现在也全程念经了。他后来还想着，我说不行，不可以这样。后来就没有敢再弄了。然后我想问一下师傅，我们这个应该怎么去化解冤结？或者说单独因为这件事情，能不能许点小房子？麻烦，因为你找的这个人，
地府里边也是有点关系的。是的，他在当地也是很多人去找他的，所以我们当时因为他身上，我说的是他身上那个神灵，也不是一般的神灵，听得懂吗？对的，然后因为当时还说答应他，就是孩子多少岁多少岁去怎么样，然后我们后来就没有做，因为修了心灵法门之后就不再做那件事情了。哎，真的麻烦了。这个事情你真的麻烦。念180张小房子吧。180张小房子。求观世音菩萨。求观世音菩萨保佑嘛就好了呀，其他不要说了呀，说什么啦？就等于你本来是叫人家管的，你现在求观世音菩萨嘛就好了吗？菩萨大悲嘛就好了吗？怎么样？你叫观世音菩萨请来跟人家打架，没脑子的。我知道了，明白了。我们自己做这种事情，只能好好的念小房子，请观世音菩萨出来打招呼啊。菩萨都不动因果的呀，而且这个是你们自己去动的因果呀。是的。搞什么？因为孩子可能上前世也有业障，然后上次师傅帮我们看图腾的时候，婆婆家里面因为以前开饭店嘛，然后可能家族业障也对孩子有影响，所以真的走了很多的弯路。已经很多影响了，这孩子本来可以好的。我告诉你，他现在之前很聪明的，聪明了。我告诉你，哪一个孩子念的不好的？跟你说了，是的，是我错了，师傅。你错了，你现在孩子骨头，那个腿的骨头有点畸形啊，还有手啊。手是的，他手特别软，骨头特别软，现在。他有点畸形的，以后手伸不直啊。他这个灵性在他身上很厉害的。我在想，因为2017年就接触了心灵法门了，然后我知道肯定是我的心情当时有问题，加上很多人如果像你孩子这种就不应该这么做，然后我们一门心去求观世音菩萨保佑啊，然后菩萨晚上就会来给他治个病啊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像你们这种就是麻烦 的, 真的，因为我身边很多这里边的孩子他们进步的都特别特别快。你牛啊，你不是不得了啊，你谁都不信的，信你自己、啊、你本事大好了。因为我也听师傅的，没好好修啊，不好了听师傅的，好的吗？没有，我就是对不起师傅，错了。没出息，听得懂吗？所以我告诉你，你婚姻也不会好的，太脾气太大了，听不懂啊？是的，我们男先生也是，我有的时候也意识到我是我自己不对，但是就忍不住要跟他吵。其实现在人也挺好的，很好的，很好的。人家再好的马，人家讲老实话，你老抽他，人家那马也会跑掉的呀。好好修了，我刚刚跟你讲了，小房子知道了不啦？放生3500条鱼。好了，好的，我给孩子3年许了10万条鱼，然后我再多也没用啊，你要把他那些东西以后念了小房子之后，要把他这些符要把他请掉的呀，家里还给他画了很多符呢，不单他家里好多，不单是喝下去呢，家里还有很多，我看。对，您说的是他，因为是婆婆家里吧，他家里还有，然后我们家里的我已经让我们家先生拿走，他都不高兴的。哎呀，我都说了，我说我们先生反正不可以这样的，他都不愿意，然后因为这件事情也跟他吵了一架。自己看看吧，看看他再这么搞下去会什么事情发生。老太太们走起来最快，叫他不要这样了，害孩子还害自己。因为我们要什么事情，等于我们要我们要正信正念，听得懂吗？对，师傅对不起。然后前两天早上还梦见孩子，就是就有点可能有点急，我不知道这个梦是不是什么预示梦。有点什么？就是梦见孩子，但是梦醒了，不是我被吓醒了，就是自杀。不是，就是。在楼上就是
往下掉，我后来就醒了。啊，那不好的呀，这孩子对呀，病情会突然之间不好的呀。这种梦梦就是你自己搞来的呀。好了，我已经给你开好了，你自己好好修吧，自己不要再自说自话了。你有师父在，对不对啊？你师父不问，你去乱来好了，你们都乱来好了，很多人乱来走掉了，告诉你。师父对不起。对不起有什么用啊？然后还有一件事情，因为我爸爸妈妈他一直都想让我生二胎，我现在真的很痛苦这件事情。不要跟我讲爸爸表演呐、啊，哭什么？自己去求菩萨去保佑好了嘛。你生二胎嘛，你生得下，生得出来嘛就生了，不要打胎嘛就好了呀。你自己愿意嘛，你就这么做。像你这种人，主意大的不得了，又能吵又能翻桌子的人，你还要假装，还要变得来这么温柔干嘛？对不起。对不对啊？你顶不过压力嘛，就生，有什么关系啊？生得出来就生了，两胎嘛，两胎了。因为他孩子也家庭遇到了问题，然后孩子第二天又不好，因为家人就想说还没生出来你就知道不好啊？生生看了，你现在不是修行修得很好，再生生看了，就不要再生出来之后。让你妈妈再去找一个巫婆在那里啊啊啊啊，再这么一唱一叫的话，好了，鬼上身了，你两个孩子可以玩玩了，大家。对不起，师傅，我错了，没修好，对不起。没修好，自己业障自己在背，不知道啊？我自己的业障，我自己都不让师傅背。好好的修了，好好的改了，好了好了，就这样了。对不起，师父。好好念经了。谢谢师父，感恩师父。把孩子救好是最重要的，好吧？好的，我会好好努力念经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喂，你好。喂。喂，你好。啊，讲吧。对不起，师父。师父，弟子向您请安。我。师兄的业障他们自己背啊。今天我给一个师兄的父亲看一下，他是53年属蛇的，是肠癌转移到肝癌。看一下，53年属什么？属蛇，男的。53年属蛇。哎呦，哎呦，他的肠癌，肠子里癌细胞多呀，肝脏里的癌细胞倒不是太多，他已经开过一刀了。对呀、啊，开了肠子剪掉很多呀，听不懂啊？哦，他肠子剪掉很多呀，他开刀是开肠癌呀，现在转移到肝癌去了呀。他的肝本来就是肝硬化，你听得懂吧？现在我看他的肝里边有腹水呀。对，前段时间说好像有点腹水，已经进医院什么吊盐水过了。啊，看见了不啦？肝腹水呀、啊。是不是现在还有啊？他现在还有腹水的呀。他女儿已经帮他许愿10万条鱼和1200张小房子。他有沙业，你知道不啦？哦，这个我倒不。他沙业很厉害的，你现在。哦，他爸爸现在几岁了？几年？67几年。哎呦，他折寿了，很危险的，现在在拖时间呢。那师傅能看一下他还需要多少小房子和放生？120张啊。在120张小房子放生呢。有个女的。有个女的戴眼镜的。师傅，有一次有一个师兄他做到梦，就做到一个女的，好像是他把这个女的好像弄伤过的。对，这个师兄还不敢讲，他晚上做梦梦到的就是这个女的。那戴眼镜的是吧？对，那就现在是120张小房子，小结结的，放生还需要。死掉了呀、哦、死掉了，已经死掉了。那个放生他10万条，现在许每个月都在放，师傅你看一下够吗？够了，放生够了呀。
就是小房子要跟上去，对吧？小房子要跟上，而且最主要问题，他自己信不信现在？他现在信了，全吃全素了，已经许愿吃全素了。你要叫他许愿，要叫他许愿。哦，他现在是一天一张到两张自己会念。他现在不但是干的，他的前列腺也不好，小便都小不出来。好像前一段时间就是这个病住院过，嗯，他说是小便有问题，好像是感染，尿路感染，实际上有前列腺肥大，哦、尿路感染、哦，而且出来有那个这个小便有血，就是说有痂、哦、有血的痂，对对对对对对，也刚刚住院进去的，现在可能出来了。哦，师傅，感恩你，感恩你。他现在就是先120张小房子放生10万，已经够了。那、现在慢慢再放哦。嗯，这个女的盯着他。嗯。哦哦，一定要把这个女的超度掉是吧？对呀、啊，而且他、哦，而且我不好意思讲，他爸爸也是，哎，年轻的时候也是犯了很多色戒。嗯。哦哦。这个、哦，我会转告师兄的。哎、人犯色戒很容易下去的呀。哦，好了。哦，感恩师兄，感恩啊，感恩师傅，对不起，没关系。师傅在看、嗯，对不起，师傅。差不多了，我跟你修的差不多。我也有，没有，对不起，师傅。师傅再看一个亡人叫师徒碧华，师徒那个姓知道碧，碧华的碧是那个回避的避，下面有一个玉字，中华的华，啊、知道女的。4月18号过世的，就今年4月18号刚刚过世。师徒碧华，中华的华。中华的华。啊，现在在阿修罗，嗯。哦，阿修罗，因为他做了一个梦，蛮好的、嗯，他说是往上飞，他说他就下来了。对呀、啊啊，往上飞嘛、哦现在在阿修罗，现在在阿修罗呀，嗯。哦，还有多少小房子能抄上去啊，师傅？86张。86张哦，好的好的，他女儿非常精进的，所以一直在帮他。对呀、啊，就靠他女儿呀、啊，他女儿、他女儿嘛，感情上出过问题的呀，嗯。哦，我不知太清楚、嗯，只知道那个他还有一个女儿也过世的，上次也是师傅帮他看、嗯，好像很早就有几年了，他女儿是好像一下子上去的，师傅。说一下子到天上去，一个小的女儿、嗯，现在是一个大的女儿在帮她超度。嗯，啊，他家里嘛，实际上就是因为信佛之后才改变的。过去他们家里很糟糕的，嗯、感情运一塌糊涂。嗯。哦。好了。哦，他现在很好，师傅、嗯。师傅能帮我看一下吧？我今年67年属羊的，有没有劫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时间了，快点看看有没有劫。67年属羊的、女的，对不起，师傅。好，一个小节，小节，嗯。哦，是9月份左右，对吗？对啊，9月份当心啊，嗯。啊、我因为9月份生日，应该就是9月份左右，对吗？需要多少小房子？9月10几号，嗯。哦，我是5号生日。他是17号。哦，感恩师傅，我需要多少小房子能化解啊？当心点，你17号这一天当心点，不要出去啊。哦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我明白了，感恩师傅。在家里念经、念一天。哦，好的，好的，感恩师傅，感恩师傅，我需要多少小房子、啊？还有要当心自己泌尿系统不好。嗯，对。你喝水太少，小便尿频尿急。嗯。对对对。对对对，掉头发，睡觉睡眠不好。对，掉头。掉头发很厉害，这段时间，乖一点啦，不要不懂事情啦、哦。你们很多孩子都是因为不懂事情，哦、嗯，不要作呀、哦，嗯，好吧。哦，我要开智慧，我知道，感恩师傅。还需要多少小房子啊？好了好了，没时间给你了，好好念经吧。哦、好，好了再见了。哦，好好好，感恩师傅，嗯、我们自己业障自己背、嗯，感恩师傅。喂，你好。喂，师傅，你好，听得见吗？请讲，请讲。喂，你好，师傅，请讲。喂，刚刚大慈大悲观音菩萨，刚刚师傅弟子向师傅请安。啊，谢谢。嗯，请吧，讲吧。
喂，请讲，听得见吗，师傅？听得见，听得见，请讲吧。生命很小，帮弟子看一下我的身体。我是1972年属鼠。我看看啊，1972年，属老鼠是吧？啊，对。1972年属老鼠。告诉我想看什么，讲吧。看我的身体。我看一下啊。你要当心啊，第一，你的骨头骨关节不好。颈椎不好。肠胃不好，肾脏不好，对对，哎，对 对, 对，听得懂吗？你要特别当心啊！听得懂啊！你要特别当心啊！你的结很多啊，经常倒霉啊，一会儿倒霉，一会儿倒霉，你做了很多好事，人家都不说你好的，听不懂啊？对对对，啊，因为你欠钱是欠人家很多，明白了吗？嗯，你不是单单外面人说你不好，你就是。这个在家里的老婆有时候看你做的事情，她都觉得你讨厌的，听不懂啊？对对对，师傅说的对，啊、对对对，啊是啊，因为我看你这个动物老在跑啊逃啊逃走一样的，嗯，自己骨头要多吃点钙片，好吧？好的，嗯，肠胃要保暖，不能太冷。明白吗？嗯，是的，是的，胃很不好，是的，师傅说的太对了。正想问这个问题，然后我再问师傅一下，因为我最近在观音堂护持观音堂，然后最近就是觉得自己身体也状态不是很好，然后我是不是在护持观音堂过程中，是不是有不如理不如法的地方？请师傅帮我慈悲开示一下。观音堂现在有个灵性啊，烧21张小房子呀。哦，你们自己在观音堂们，人家有的女佛友跑过来跟你讲话嘛，你自己不要太先嘎嘎嘛就好了。嗯嗯，对不起，师傅，弟子错了、啊。你这个人嘛就是讲起来嘛老实，又不是真的老实，先嘎嘎讲话什么东西要注意的，眼神。听得懂吗？嗯，老实们说心老实到底了，又不老实又老实，你看看。嗯，对不起，师傅、我下次我会注意。啊，其他没什么，其他。然后我想问一下，我那个就是说手经常会抖，然后这什么因缘导致我会这样？有时候感觉就是说很困扰着我。几几年啊？属什么的？72年属鼠。啊，从玄学上来讲，有个灵性啊，嗯。哦。如果从病理上来讲，你的血脉不和，你现在的血全部被它堵住了，这个灵性堵住你的血脉啊，在你的颈椎上面，所以你的颈椎很不舒服的。嗯。听懂了吗？听不懂。哎。然后我需要多少张小房子？给他，他要40，哎呦，还不止呢，要54张吧，56张，嗯，56张，嗯。声音很小。56张，听得懂吗？声音很小。懂。好了。师傅，麻烦看一下我的莲花，我的地址证号码是27496。27496，27496。嗯，你人还是蛮好的，在啊，莲花在，你这个人还算老实，听得懂吗？还算老实，就是有时候不要先干嘛就好了，老实一点了，嗯、好吧？嗯，好的，对，那个弟子会注意的，对不起师傅，好吧？其实修得不好。你现在做功德，菩萨是给你记账的，你的功德还是有的。你这个人自己节约，在观音堂吃东西也是很节约，不舍得花钱。这个菩萨都帮你记得好的了，我讲的对不对啊？对对对对，感恩菩萨，感恩师傅，对对对，感恩啊，师傅说的太对了。然后我想问一下，我有没有这个缘分，继续在那个海外，就是说观音堂，就是说护持这个法呢？然后因为我家人就是说一直希望我回国，然后我是有海外的身份啊。哎，我家人，这你要看的呀，你自己喜欢在哪里嘛，你就待在哪里呀。主要是看你自己呀。你比方说，你愿意护持法门，那么你就好好护持法门。当然，你现在学佛护持法门还能庇应家庭的呀。嗯。
对不对啊？然后我就想师傅给我指明一个方向，然后弟子修得不好，没有什么方向可以指的，你要好好修，你要好好的护持法门，就像我们每个人要做好事，每个人都要好好的做好事，听得懂了吗？听得懂。你既然信佛，那你就肯定要护持法门了，明白了吗？好了，明白。好了。然后我修行的方面要改什么毛病？可弟子修得不好，然后念经念得不快，小王子念得很慢。念得不快没关系的，念得不快嘛就慢慢念，老老实实念，好吧？这个都没关系，最主要修行嘛要精进。像你这个人嘛，有的时候很精进，有的时候懒的也是很懒的，啊，当心。对对对，啊，对对对，师傅，然后我这个毛病，师傅一定要把我指出来，我一定要好好改。啊，改了，改了就好了，改了就以后就越来越好了，好吧？师傅，好了，然后师傅麻烦帮我看一下，王冷是啊，耳东城，然后连续的连，心是兴旺的心。成连信2016年往生的，男的女的？男的，阿修罗，阿修罗，那还需要多少张小丸子？不一定抄得上去，你试试看吧，84张。哦，我之前给他，最近我给他取了108张，然后还再加进去，那可以，不要，就是108张念完吧。哦，好了，不能给你时间了，再见了。刚刚关心不到啊，刚不及时在线在线。好，再抓紧啊，最后一个了。喂，你好。喂，感恩关心菩萨，感恩师傅，我只有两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是帮一个同修选一个名字，这个女同修是84年的鼠。84年的老鼠啊。就师傅，我需要念一下吗？因为他一共给了我12个名字。啊，用不着，你把数字1、2、3、4念一遍就可以了。好。数字嘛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啊，告诉我几几年属什么的？84年的鼠女。第八个名字是什么？第八个是刘唯一。不好。我再看一下啊。七呢？七。第七个是刘元一。再给他选一个，这个刘元一可以考虑的。刘元一呢，就是有一点点小问题，就是年轻啊时候比较沉静，就是比较稳定。到了年纪大的时候就比较不稳定了，明白了吗？再给他找一个看一下。感恩师傅。属猴是吧？对，84年属鼠，老鼠的鼠。第五个是什么？第五个是刘义熙。不行。第四个呢？他是就因为他的前世有过新其他。西方教的，这第四个名字是西方教的，他归元，听得懂了吗？明白。现在看起来第七个吧。好，第七个叫刘什么？第七个是刘元一。元一，一是什么一啊？一就是单立人那个一。一呀、啊，刘元一。亿万富翁的亿啊？不是亿万富翁，就是单立人，然后右面一个像是隐身的那个。那个伊人的伊、对，伊人的伊，对。刘什么？刘第七个是刘元一。元是什么元？元是女字旁的元。这是个女孩子啊？对，是个女孩子。84年的鼠。长得蛮好看的。他过去也是从天上下来的。很远的很远的地方下来的。很高的。很高的天上。好了，就叫刘元一吧。
好了。好，没问题，师傅。第二个问题是我自己的问题，有一点有一点低，就是说我是92年的猴，然后我之前有许愿过10万遍的大吉祥天女咒，就希望能够婚姻顺利。然后我梦到了跟现在的男朋友分手之后，跟另外一个我的朋友结婚了。我想问一下，命里还有结婚的缘分吗？随缘不就好了呀？嗯，还不够啊，感情上痛苦还不够啊。嗯，缘分来了嘛就来了，没了嘛就没了呀。嗯，去追求干嘛啦？求来的不是你的呀。嗯，听不懂啊？明白。缘分来了，至少还有还，还有，至少说你还能还债，对不对呀？你这个求来的东西，嗯，你有的时候就拿自己的功德福报就求掉了呀。嗯嗯。哎，这孩子真的是。哎呀，对不起，师傅。哎，对不起，自己自己根本那么好了伤疤忘了痛一样的，你看男人不行了，嗯，你自己不能自强自立一点的。嗯，好。这没出息的。嗯，好了，就是对不起师傅，长了几分姿色了，嗯，你们来不及要还债干嘛了？嗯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那师傅，我最后问一个，就是66年的马，就是是一个女同，是个女，我母亲。然后她之前就是有就是在学佛之前有找过通灵人，然后说自己可能年纪大的时候肝脏会不大好，请师傅看一下肝脏。66年的马。嗯，我这个通灵人讲的是对的。哦，但是学佛之后好像通灵人给过一个年限，嗯，但是到了那年龄，因为过了呀，然后一直在念经，对，然后就没有。没有的话，但是肝脏是不好呀，现在看出来。哦。嗯，通灵人们他是凭着八字啊什么东西啊他来看的，和地府去查一下啦，是这个概念，听得懂吧？但是有菩萨保佑，他会躲过这一劫，但是躲过劫自己也要靠自己平时的爱护的呀。你躲过这一劫也要菩萨保佑的呀，哦，明白了吗？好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没时间了，再见了。好，明白了，感观心菩萨，感师傅。再见，再见。好，师傅再见。好，听众朋友们，因为时间关系呢，我们节目就到这儿结束了。非常感谢听众朋友们收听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